今天我们将探讨一个深受许多人关注的话题，就是梦想与职业之间的选择。不管是在马来西亚还是在荷兰，我都有许多朋友和同事，最后从事的职业都不是他们当初的第一选择哦。甚至有许多人在大学里修了好几年的课程，最后都没有派上用场。那些在大学里所修的、所学的、所交的学费都怎么了？梦想与面包，我们应当如何取舍呢？我们又该如何选择适合自己的职业呢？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云。曾经就有人告诉我，梦想与面包一样重要，因为梦想是面包的动力，而面包是梦想的基础。这样听起来好像就是这么一回事。不管是刚大学毕业的，还是已经工作很长时间了，这里也包括我自己哦，都会不断思考，到底我怎样才能找到一份适合自己的工作呢？我被问到最多的问题就是荷兰有没有只说英语的行业？如果我现在转换科系，会不会比较容易找到工作？如果我修自己喜欢的专业，在荷兰是不是就赚不了多少钱呢？就是很多诸如此类的问题，但我认为并不是这样的。因为我觉得，如果你选择一个你完完全全不感兴趣的工作，即便找到了，也不可能带你走远。那现在另外一个问题就来了，我不知道我自己喜欢哪个行业，我只想赚钱，我应该从哪个职业开始呢？我绝对认同赚钱的重要性哦，柴米油盐酱醋茶都需要用金钱来交换。但我觉得我们还是应该选择自己比较感兴趣的行业，并为之而努力。那这该怎么做到呢？首先，我们要先好好了解自己，先问问自己我们是属于哪一类型的人，然后再去思考，以我自己的个性，我会比较喜欢和适合什么类型的工作。比如说，你比较喜欢安安稳稳的每天坐在办公室里朝九晚五的工作，还是你喜欢比较灵活的有变动性的工作？又或者你喜欢目前的工作，喜欢站在荧幕下面对大众的工作等等。你可以在这些选择中先选一个。好，再来的就是你是比较喜欢往外跑，可以接触不同的顾客，认识来自世界各地的人，像是销售业、服务业、餐饮业等等，还是你比较喜欢整天待在办公室里做后勤的工作，像是会计师、程序员等等，然后你再从这两者中选择一个。还有一点我觉得挺重要的，就是你更倾向于铁饭碗的工作，还是不断创新的工作。比如说你不喜欢改变，你更倾向于安全感，那你可以往公务员的方向前进，像是老师、警察、消防、市政府里的职位等等。但如果你觉得你想在职场里有一点竞争力，比较多元性，有比较多的可能，可以多赚一点，那你可以考虑往私人企业的方向发展。但这也意味着你随时可能面临被裁员、公司倒闭的可能性。在这两者中，你可以选一下你要的是哪一种。最后两点就是你想往哪一个行业发展，是想往不断新进的行业，像是科技业发展呢，还是比较传统的行业发展？还有的就是你是想在本地公司上班，还是外企上班？这些都是你需要考虑的因素哦。好，当你把这些都一一列在纸上，你大概就知道你是适合哪一个行业了。有了这个大方向，你再去找工作就会有比较明确和清晰的指引。你千万别一开始就把自己框在某个职业或某个 job title 里。很多人在找工作的时候只想着 job title， 觉得这个 job title 听起来好像非常了不起，就申请了那份工作。殊不知开始工作了之后才发现，工作内容和他想象的完全不一样。我觉得这样很容易把自己的路走窄了，同时也会被 job title 绑死。我已经工作超过20年了，没有一份工作的内容和我的 job title 是完全匹配的。写是一回事，做又是另外一回事哦。这时可能就有人会问，我感兴趣的工作并不赚钱啊，那怎么办？这就是俗称的兴趣不能当饭吃嘛。
我个人觉得啦，这要看自己的能力，你是否有能力将自己的兴趣爱好变现。有些人可以哦，但有些人就是完全不行。如果你是属于那种无法将自己的兴趣爱好变现，就要面对现实，你不适合走这条路。除非你无需要为五斗米折腰，你没有经济压力，你也没有经济负担，你甚至可能有强大的经济后盾可以支持你去追求梦想。那你在选择自己适合的工作时，可以以自己的兴趣爱好为前提。因为即便是完完全全没有收入也没有关系啊，你也不会饿死嘛，对吧？但这并不代表没有强大的经济背景就不可以追求自己的梦想哦，完全不是这个意思，而是要先缓一缓，先存一笔钱可以支持自己去追求梦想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先想办法养活自己，让自己存活下来之后，再想方设法去将自己的兴趣爱好变现。现在你可能就会想问我，如何将自己的兴趣爱好变现呢？这件事其实我也不断的在琢磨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有些兴趣爱好只是我们单纯的喜欢，但我们并不擅长去做。就像我喜欢看书，但我并不擅长解说。我看很多 YouTuber， 他们都可以把书的内容解说得十分生动有趣，会让人想继续听下去，这就给他们带来了流量。有些还会被邀请去录制有声小说、有声阅读等等，他们就这样把自己的兴趣爱好变现了。所以我觉得要将自己的兴趣爱好变现，不单单只是喜欢而已，还要是我们自己擅长去做的。那如何知道我们的兴趣爱好是不是我们擅长的呢？其实这也非常简单，就看当你做了之后，有没有人称赞你，有没有人愿意付钱让你继续做下去。如果你还无法让自己的兴趣爱好养活自己时，你可以考虑先将它当成副业来经营，直到这个副业收入大到你不用在乎全职工作时，那我觉得这就是时候你可以将副业转成正职了。总的而言，在你找工作之前，先想想你要去哪一个行业，然后在那个行业里你再去挑哪一些公司是你觉得比较好的，之后你再去看工作氛围和内容，哪个是你觉得 OK 的，这样你就可以慢慢理清自己想要些什么。如果你进入一家公司，在那里干个3到5年之后，你觉得这份工作并不适合自己，但在这期间你也做了一些和其他行业的比较，也理清了自己在职场上想要些什么，最后你决定转换职业跑道，我都不会觉得你这3-5年是浪费了。我认为这是你在探索适合自己人生道路的过程。我们本来就需要时间去弄清楚自己想要些什么。在寻找自己的道路上，其实就是不断的复盘和反思，不断的对自己发问和与自己对话。在我们还未确定自己的方向时，我们对自己要多一点点耐心，以开放式的心态多去尝试不同的事物，因为这将是一个创造的过程，这样我们才能比较出我们更适合哪一种职业。好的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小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